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啊，互你做参考。解文说字，国情今仔日要招你来听一条歌。这条歌《舞珠鸟》原主唱是吴美凤，江辉嘛有唱，电脑顶头拢听有，足好听的歌谣，甚至讲歌戏嘛甲捡去用。啊，这条歌正就是7月初7这日所创作的。咱来看头一拍的歌词，我才来讲这个过程。歌词讲杨柳溪边，夜半月娘水，夜莺四散，天口乱乱飞。抱囝护高，伤心目屎堆，甘愿牺牲，看破来离开。这条歌的作词家陈达如先生，伫咧1946年，就是现主是73年前的时阵，甲因某陈达如台北人，甲因某台南人，倒转去到台南，去到咱台南的开良宫遮，拄好7月初7，大家咧拜七娘妈，台南人一个咧讲做16岁，一寡囡仔因为16岁到啊，就爱来答谢招母，答谢神明保庇伊到大汉，软七娘妈亭下底，啊边仔大家都爱个画讲哦，出招母经哦，出招母经哦，就是讲即马你大汉咯，毋免搁互招母安尼甲你看顾，已经做16岁咯。陈达如问因某，讲我都毋捌看即个例咧，因某才甲解说互听。陈达如听到出招母经即句话，心内煞产生灵感，灵感对倒来，咱来看第二拍的歌词。歌词讲杨柳落叶，对落溪水流，青春希望，幸福变水泡。看囝面容，惨切开声吼，牺牲自己，望囝会出头。咱会听到出招母经，陈达如会产生出即种的剧情。煞毋知影讲人咧画出招母经，因两个翁仔某骹步一直行，行过开良宫，行去到台南公园。陈达如却看到一个查某囡仔，少年家，手抱一个孩儿，目屎流目屎滴，但遐伫咧淋泪啼，甲伊的对方迄个男性要分开，要相识。到底两个是恋人、爱人，还是讲翁仔某？陈达如心内嘛毋知，毋过伊心内开始伫咧幻想，开始咧描写即种的剧情，所以一拍一拍的歌词安尼写出来。来到第3拍，歌词真清楚表明讲：杨柳月下，招母离招囝，无情风吹，分别东西行。望囝抛弃，会得人疼。长大成人，才来找阿娘。是啦，陈达如看到台南公园边这对分离的男女，伊咧幻想讲，这个老母有才调生，无才调情，只好将这个招囝抱互伊的爱人，要交代讲，望囝抛弃会得人疼，长大成人才来找阿娘。国情会知影这个典故，我就爱感谢，原来是名作词作曲家的陈和平老师，伊写的观音灵感歌，写的迷彩字啊，拢轰动到这当阵。这个过程就是对伊所写迄本台湾歌谣的故事内底所看出来。73年前的7月初7，陈达如写这条《舞珠鸟》。啊，其实这天吼，原来是祝生年娘、圣诞千秋，真侪做人爸母的，拢会用红线装铜钱，讲做冠歌，互囡仔挂伫咧颔棍，等待讲到16岁，才献一座七娘妈亭，答谢神因，将这个歌传落来。